每天五分钟，保守自己常在神恩典中。每日祈祷，伴你今天经历与神相遇的美好。主啊，雅各的历史和我们的经历多么相似。当你还没有开始对付我们的时候，我们对于雅各的诡诈常常有一种超越的态度和倾向。但是当我们开始面对自己弯曲的心思，我们就发现在我们里面的人类基本的品性。主啊，让我们记得雅各那天然的生命如何转变为属灵有用的器皿，这全然是你恩典的能力所造成的。以实玛利也许会说到亚伯拉罕的神，以扫也许会谈到亚伯拉罕和以撒的神曾如何跟他们有一些交往，但是他们所论述的只不过是以往历史的回顾，他们对于你的认识从来没有个人的经历。所以在圣经里面，我们没有读到以实玛利的神或是以扫的神，但雅各却不是这样。对于雅各，甚至于对我们，若是单单凭着以往属灵的交通和经验还是不够的。我们的神是我们现在的避难所，也是我们现在的能力。主啊，我们必须如同摩西在火焰的荆棘里听到你说你是亚伯拉罕的神、以撒的神、雅各的神。在你里面，我们众人都有盼望。我们感谢你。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